在一座不起眼的公寓里，一位单身母亲带着双胞胎姐妹生活。由于母亲未婚先孕，在怀孕期间以及之后的生活中都承受着巨大的压力，对生活的恨和对子女的爱就分别反映在2个孩子身上。母亲对姐姐杨子每天毒打，杨子不仅衣衫褴褛，还只能蜷缩在阴暗的角落里过着猪狗不如的生活，而对妹妹小世则十分疼爱，让她过着小公主般的生活。一天吃早餐的时候，小世向母亲讨要她最喜欢的一张 CD， 母亲拒绝了。接着小世吃饱喝足后，将剩下的面包皮端给杨子。单纯的杨子竟然将这样的行为当作是妹妹的好意，送给妹妹一个大大的微笑。随后2姐妹就出门上学了。上学途中，小世和朋友们快快乐乐地走在前面，杨子则唯唯诺诺地跟在后面，还注意到了一张寻狗启事。在学校，杨子的灾难也没有结束，学校里的变态同学居然吵闹着要看他身上的伤痕，直到要上课了才肯放过他。这几天，妈妈只要心情郁闷，就会拿杨子出气，甚至威胁杨子要杀了他。但是面对小世，母亲却是满脸笑容，毫不吝啬地表现着自己的母爱。悲伤绝望的杨子想不通，明明同样的脸，为什么母亲要对他这么狠呢？他在雨中感受着水的冰凉。正在这时，启示上的那只狗阿索出现在他的脚下。杨子将阿索送到主人铃木美金子阿姨家。她是一位将要病逝的独居老人，常年与狗相伴。为了感谢杨子，美金子邀请杨子吃东西。看到杨子衣衫褴褛、狼吞虎咽的样子，心生怜悯，便邀请他来家里吃晚饭。到了晚上，美金子不仅做了一顿丰盛的晚餐款待杨子，还教会杨子梳妆打扮，以及让他学会自信，学会改变。杨子十分想摆脱现在的生活，并且希望和美金子实现去旅游的梦想，于是带着美金子给的钥匙和小王子，欣慰地回家了。母亲看见杨子手里的书，以为是他偷的，不仅对他拳脚相加，而且没收了他的书。但是钥匙对于杨子来说意义非凡，于是他趁母亲不在的时候溜进他的房间，找到钥匙。快要出房门的时候，碰到小世偷溜进来找 CD， 杨子躲进了床底下，却刚好看到小世在寻找的过程中打翻了花瓶，弄坏了电脑。但是小世为了避开责骂，顺便拿走了杨子的书，企图嫁祸杨子。杨子害怕母亲会暴跳如雷，于是带着钥匙来找美金子。没想到美金子去世了，希望火苗被浇灭的杨子脑子里时刻回想美金子的教导，于是下定决心要改变。杨子找到小世，谎称母亲已经知道弄坏电脑的事是小世做的了，建议2人换装，自己愿意替小世受罚。小世接受了意见，并且先回到家里。没想到母亲一把将其推下了楼，小世就这样死在了最美的年纪。换装成小世的杨子回到家里，母亲竟然要求其帮他伪造一份杨子自杀的遗书。杨子的字迹和小世不同，似乎让母亲明白了什么。然而世界上已经没有后悔药了。最后用自己的小小力量改变生活的杨子，带着美金子的阿索离开了这个灰暗的地方，一起去完成环游的梦想。其实生活的痛苦并不可怕，可怕的是不想改变或者无力改变。只要我们拼尽全力，一定可以看见那裂缝中投进来的阳光。